我从事农地推广工作已经有27年，今年是我用短视频传授农民农业技术的第6年。跟农民上课相比，他们更喜欢看短视频。现在我已经发了600多条短视频，粉丝量超过了有1万了，出名的感觉很好，特别是我能够真正帮助到别人的时候，